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台焊机，这是一台钢筋工送来的焊机，比较小巧，因为它要带着这个焊机在架子上走来走去，大焊机拿着也不得劲儿。现在我们拆开它，看看它什么问题。打开壳，我一看，里边也相当干净，毕竟钢筋工所处的环境相对来说比较好，里边没有多少灰尘。这是一台莫斯管的焊机，并不是 IGBT 那种管的焊机，所以说会看到很多功率管。现在我们开始拿标打，这个管是好的，这个管是好的，这个管是好的，这个管是好，这个管也是好，这个管也是好的。测一下这边的整流。好的，其实它都是并联的。好的，测一下这面的，这个管是好的，这个管也是好的，这个管也是好，这个管也是好，这个管也是好的，这个管也是好的。测一下整流，正常，正常，正常。逆变板功率管是好的，输出侧整流是好的。测一下整流桥，但是它这个整流桥在这块连它的铝箔板都是在这块，还得把它拆掉才能测着。螺丝帽都花了都，螺丝刀也拆不掉啊。好的，我不轻松的把它这个整流板拆出来了。现在我们测一下它整流板。好，整流桥也是好的。你以为现在就可以通电视了吗？不，现在还不能通电视，因为它这个焊机这个结构啊，它驱动板和控制板的供电也是从这个上面取来的高压直流电，降压是在这个板子上，所以说要确定这个板子上面这个莫斯管有没有击穿。也就是说，这上面也有一个小的开关电源，它的作用就类似于一个开关电源的作用。所以说，先确定它这个管击没击穿。如果这个管击穿的话，它也是一个短路的状态。这个管就是一个 MOS 管。莫斯这个管没什么问题，表面看也没有炸的地方。现在我们把整流板装上，通电试一下。我发现一个问题啊，这个电容是坏的，我发现一个问题啊，这个电容是坏的，这个电容已经怀孕了。虽然说这块破点皮倒是无妨，但是它这个电容现在明显已经怀孕了，鼓包了。这样的话，我要先把这个换掉，然后拿表把这几个电容的容量都要打一下。因为这个电容它和别的电容它是串联的，因为单个的耐压不够，它是两个电容串联的，所以说我需要把另外跟它串联的电容也要拿电桥打一下容量。整流板我已经拆出来了，从这个角度可以看出来，它明显鼓包了，比其他都是平的，只有它一个
只有她在这怀孕，鼓了挺大一个包。下边这块好像也是这个外边这个包皮可能是被撑裂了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，拿表打一下，看看它还剩多大容量。现在我们拿电锹打一下，看它现在，看它还有多大容量。还有426违法，那你没事鼓什么包啊？你这容量可以啊，它标成是470违法，但是这个误差可以啊。哎呀，本以为要捡漏了，没想到不是他的问题呀。刚才我在想，如果是这个电容坏，那就真正捡漏了。我们再把别的都测一下。这个也没问题，这2个电容这是一组，表侧都没有问题，但是这个怀孕的大哥，我也要给他换掉。有时候表侧正常，但是你实际在使用的过程中它会有问题，那叫什么呢？那叫软损坏，对，所以说我要把它换掉。哎呀，不对呀，这个晃荡里边都已经杠荡了。哎呀，我的心情突然又好了，感觉今天稳当捡漏了。我又准备好一个新的，现在我给它装上。电容我们焊好了，装机试一下。整流板我已经装好了。哎呀，希望是那个电容的问题呀。这个焊机它其实前面这个空开的位置原来是一个船型开关，它后来船型开关烧了，它再给上个这种小空开。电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我们插电试一下。插电，开机。好的，指示灯一个都不亮，证明它驱动部分供电有问题啊。不光是那个电容的问题，驱动部分供电也有问题啊。就是主要集中在这一部分，就是主要集中在这一部分。现在我不敢拿手摸，因为现在上面还有电。这个小立板这是驱动部分的，这个小立板这是开关电源这部分的。事实证明我还是太年轻了呀。我们这么看，这个板子好像没什么问题，是吧？但是我们把它撩倒了，这里边都已经烧糊了。它这个东西，这个小板在这，它开始是这么着，你根本就看不到后面。哎呀，但是这个拆这个小板吧，还得把这个大板拆掉。我决定从这地方拆，不拆大板了，因为大板连着这些管，拆这么多螺丝，不用干别的了。本以为捡漏，没想到捡个大活还费了个吃奶劲呢。我把这个小板拆下来，拆的过程我就没拍，太苦逼了。这个小板我们看到都已经烧成这个奶奶样了。你以为我要修这个小板吗？你错了，我才不会去修它。我有一模一样的料板，我要把这个料板上的小板拆下来给它装上。这个料板是驱动部分有问题，但是这个供电的这个开关电源这部分是没问题。我现在怎么感觉我不像是在修焊机，怎么感觉像是一个开关电源的维修工？开拆，换上。经过我一番努力，这个小板完整的从这个大板上拆下来了。但是我拆下来之后，我发现
这个小板也是坏的，看来当时给我这个料板的人没说实话呀。这个小板，这是个稳压二极管，这个稳压二极管击穿了，这个电阻断的，这个二极管是烧的，击穿了，这个二极管也击穿了。现在这个稳压二极管我已经换上了，幸好我备货足啊，这些电阻二极管我都有。给我5分钟时间，我把它给修上。鼓捣了半天针线活，把这2个小板全都修上了。表侧的元件基本没有问题了。但是后来我发现，这个一模一样的小板网上竟然才卖3块钱。要不是客户着急用啊，我肯定给他上网订小板直接换了，这太费劲了。其实我不善于这种又细又小的工作，我善于又大又粗又硬的。现在我们把它装到机器上试一下。小板我很麻利的给它装上了。一开始我测这个管的时候是好的，刚才我测时候也是没问题，但是有一句话叫覆巢之下安有完卵。哎呀，我给它拆掉了。拆掉之后，我发现了十分诡异的现象。正常这种功率管要坏的话，要么就击穿，要么就击断，而它太诡异了。这面的这个值是正常的，但是左面正常应该是没有值，因为这是一个 MOS 管。我们看到它也有值，然后我们把表笔交换一下子呢，它也有值。这是我见过坏的最诡异的一个管了。我们上网查一下它的参数。我们看到这是一个 MOS 管，它的耐压是900伏，内阻是2.5欧，它的最大工作电流是4.7，也就是说我们找一个和它参数一样的就可以。但是我感觉这个耐压用不着900伏，有600伏足够了，因为它就是一个220焊机，你再整流再怎么的，它也用不了那么高，只要电流差不多就可以，电压比它低点也可以。我翻箱倒柜呢，我找了一个这个 12N60C， 然后我又上网查了一下它的参数，除了耐压比那个管要低一些，这是600伏的，这个电流要比那个管还要高一点，这都无所谓，还能更抗用。现在我们把它装上，管我已经焊好了，但是我们看到这个管和这个原配这个管呢，它这个大小有区别，重量上当然肯定就有区别了。为了不让这个客户从重量上发现问题呢，我决定给他上一块小散热片，这样就不能说我偷工减料了吧？完美。现在我们通电试一下，插电，开机，还是没反应。哎呀，这尴尬了，还哪块有问题呀？哎呦我操，一股喷香的糊味儿。可以看到又炸了，炸得太惨了，这个三极管直接崩没一半。哎呀，这都不是重点呐！刚才我拿表测了一下，我这个 MOS 管也击穿了。我不跟他磨叽了，我去订一块小板吧，这样太浪费时间了。现在到底是哪儿的问题呢？是驱动部分后机有短路，还是我这个我这个小板修的有问题呢？我决定通过一个办法来试验一下。这个插头，这是直连下边整流板的，这是给软启动继电器供电的。当辅助供电正常的时候，它就会供给这个整流板一个24伏电，然后这个继电器会吸合，就完成了软启动。也就是说，正常情况下，这一路这会有一个正24伏的电。我们现在别的不接，我现在单独就给它加一个电，看看这个看看指示灯前面指示灯正常不正常，亮不亮？这个灯亮不亮？如果亮的话，那么就证明
驱动部分这是好的，这个问题还是出在这个小板上。可调电源我现在调到15伏，为什么不调到24伏？因为这个可调电源最高到15伏，但是15伏正常情况下这个驱动板也是可以工作的。左边是正，右边是负。我们看到指示灯亮了，前面也亮了。虽然它没有表，但是我感觉现在它驱动部分应该是没有问题，问题还是出在这个小板上。我已经把这个小板已经拍了2块，然后我又查了一下那个三极管，它原配的是 S8050，我换上的是9013，但是不同时期生产的8050和不同时期生产的9013，它的管脚顺序都是不一样的。而我现在这个是坏的，我那块料板上的也是坏的，就没有办法来确定它这个管脚顺序，所以说没有办法。那有人说了，你这期不又翻车了吗？其实这不算翻车啊，这个做什么事儿都要讲究一个效费比。我要执意的进行修下去，其实也能修好，无非就是多查查相似的电路图，推导一下就可以确定它的管脚顺序。但是那样太浪费时间了，有那时间我可以干点别的，而且网上才3块钱一个，根本不值得去浪费这个时间，这叫消费比。等那块小板到了，我再来填这个坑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